大家好，我是班大帅，欢迎收看本大官关键版车神小丑魔术前锋古董商咒术师。哎呦，这阵容我觉得小丑好难打。这阵容我觉得好抓的是这个前锋咒术魔术魔术师单弹，不知道带薄命还是带飞轮。他就算带个薄命三根魔术棒，我觉得小丑这边也抓不了，看见魔术师就得走了。这个话魔术师断一个锯可以啊，前面还卡了两次板子，两边的一个交手，第一波五五开吧，但是亏肯定是小丑亏的。虽然说两边在板子边的一个博弈操作都很秀，但毕竟人家，这边魔术师刚才那边的话假装自己是分身，然后再停在这边放分身，小丑这边走了，挺亏的。前锋这边直接拉球。这把的话前锋确实是要非常非常的小心，因为其他人都有断锯能力，前锋的话就比较难。这里卡一个点，怎么说，一棒子打断这个锯，我觉得小丑就把锯给打了。没甩中，没甩中的话还有吗？没有，没有的话这边交闪现带走这里的古董商好像还行。前锋这边似乎有想法，小丑这边的话应该直接交闪，前锋有没有直撞？那也撞不了了，这刀的话太快了。防一手前锋，防一手前锋还行吧，这边有个电压室。说实话，这一波主要就是，这里还防了飞轮，真的也太细了吧，车神，不愧是车神啊，细，够细，车开得好，很细腻。前锋这边可能还有想法来撞，这边是个推进器啊。他甚至可以一个推进器来把这边的前锋给带了的，慢锯慢锯来回骗一刀，好的。古董商这边的话可能能起来，他这边觉得古董商可能会交自己，所以说这边是直接把这前锋挂进地下室。古董商这边就算是交了自己，他也不太好再去救人了，要补状态什么的。那穷人这边的话有可能没有活命啊，因为我们已知这边前锋他没交出飞轮嘛，所以说前锋大概率是个薄命，古董商是个薄命，要再带一个薄命。没起来，那应该是第一波有钻头吗？打中他，两个人都挂进地下室。穷者这边的话，要救前卡半救前锋，然后前锋再去给古董商套薄命。套出来以后两个人突破，前锋一波回旋球，反正我已经走不了了。但是很可惜的是这波没能打中，魔术师这边分身放了，古董商这边的话跳得出去吗？好的，你看这古董商，真的古董商操作小丑的空间还是蛮大的。这里前锋拉出来找个地方换个地方走，下一个剧古董商回身一棒子骗啊，到位，真的到位。他防这些求生者全防，该防的全给你防了，拐一下扭一下对吧，防前锋的飞轮都甚至防了，太细了。求生这边的话前锋这边队友不在啊，没有人去把他摸起来，摸起来再来救也没有薄命了，因为是先救下前锋的嘛，所以说穷者没有下一个薄命，这古董商一定会被挂飞，打不了一个四人开门战。然后一波推进器过去找，但凡能找到这个前锋，这局应该是拿下的。前锋是个二挂的，古董商这边被挂飞，咒术师这边直接闪现一刀被带走，前锋这边只能撞救。但小丑这边如果捡个推进器，我估计他直接一波拉锯带走了。啊，这一波拉锯带走了，应该是活不了的。来了，哎，车神这个开车真的，哦呦，还行还行还行，前锋可以拉一波球。这波的话，这个板子下的还是比较精的，但怎么说呢？我觉得这前锋还是得倒，倒还是得倒，然后机子又不够，应该还是一个多抓局，应该还是一个多抓局。我们看一下这边的机子。机子的话魔术师这边修掉，然后要等到咒术师教自己去补遗产，时间上来讲不太来得及。但小丑这边有一个问题是什么，他手里面没有推进器了啊，没有推进器了。魔术师这边压着过来，如果能救下来得帮忙扛刀什么的一系列的才有可能，但这魔术师他这个摆
白板啊，它只有一根针啊。有一个推进器了，有一个推进器的话，这里时间上来来不及。飞轮先骗掉，然后压着大锤锤压着你，给你压力，敢不敢救？敢不敢救？机子反正还不够。哎呦我去！可以，魔术师也是尽力了，这把魔术师真的尽力了，也没办法，就这把就是小丑打得太好了。那那边咒术师密码机点亮以后，应该是直接管密码机的，应该直接管密码机的。即便咒术师这边能够把机子压好，我觉得还是管咒术师，因为咒术师教自己的嘛。抓魔术师求稳一点嘛，好像也行。机子点亮，魔术师这边要跳地窖，跳不了。这个点位因为30多秒，咒术师这边跑过去点门需要。门点开大概需要30秒，也就是说小丑这边压着再压个几秒钟，差不多闪现的 CD 就好，差不多闪现的 CD 就好了。门才刚到，差不多嘛。他这边就是门开了走掉，地窖开的时候闪现就已经好了，所以魔术师这边一个白板魔术师一定走不了。车神的话我觉得没有意外，没有意外。来走了，带走。好的，是感谢大家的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当时如果说去抓咒术师呢，我觉得有四抓的面吧，因为咒术师教自己的啊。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